小贾斯汀被套牢了，复合辣模不到二月就订婚。加拿大男偶像小贾斯汀，贾斯汀必败举 Justin Bieber 与九爱塞琳娜戈梅兹 Selena Gomez 度分合，今年三月再度分手。24岁的他跟小三岁的辣模九爱海利鲍德温黑利伯欧敦复合不到两个月，传出他竟婚头向女方求婚成功。据 TMC 网站报道，男方在美国时间7日周六晚间，在位于巴哈马度假胜地的某餐厅里向女友求婚。当时他的保镖要求大家收起手机，预告将有特别的事情发生，接着他就在众目睽睽之下单脚下跪向海莉求婚。美国时人网站的消息来源表示，这看起来是个惊喜，但不完全是。他过去几周来非常快乐，他已经认识海莉很长一段时间，也许看起来很突然，但他们非常了解彼此。小贾的老爸事后更在社群网站发文，骄傲还不足以表达我的感受，为下一篇章感到开心。让喜讯真实性再获一分可信度。